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胡萝卜做法，就算是不爱吃胡萝卜的都能让你对它改观，真的很好吃。步骤也是简单到不能再简单了，就切丝拌一拌，都不用焯水，强烈推荐你们都去试试。胡萝卜质地比较硬，切细丝比较费时，我这步直接用的擦丝器，出来的丝又细又均匀。再加1个小米椒，3-4颗大蒜，调味放1小勺盐，多一些的糖和1点味精，再热点油，量和平时炒菜差不多。加热到微微冒烟后，放1小撮花椒，再浇到配料上增香。最后记得多放点醋，会更好吃。抓拌抓拌，这个凉拌胡萝卜丝就做好了。我自从吃过这个就爱上了胡萝卜，这样拌出来真的很神奇，一点都吃不出胡萝卜那味儿。怎么样？你也赶紧去试试吧。